修心不在于形式，而是要看你的心。常能深沉的忏悔，佛性常存，身般若。修行就是修心，修到后来，心和行为越来越有悟性，进入深层般若，这就是行深般若。学佛人要知道，把自己的心门打开，佛光才能照到你的心里。天天心里再想一些不能告诉别人的事情，就会有不好的邪念来缠你。所以真正会修心的人，就把自己当成菩萨，就把自己的心念当成佛念，这就叫即心即佛。学佛人靠心智生活，不学佛人靠因果生活，凡夫俗子跟着业障生活。师父曾和你们说过，身体是你的客人，心是你的主人。身体这个客人，想来就来，不想来就走，心才是你的主人。任何时候你都和心在一起，当你修出人道了，你就会拥有菩萨心。能修到天上成佛，你就是拥有佛心。菩萨说过，至高无上的佛就是自己的心。你的心可以管住你的一切，所以起心动念无不是业。正道正道走佛道，堕落堕落邪迷窍，慧命慧命开悟心，学佛慧命天上行。